朋友们好，我是老吴。哪一种体式既可以强化我们的肺部和呼吸道，又可以减轻甚至根除我们的颈椎不适呢？肩倒立的好处远远不止上述所提及，特别是在新冠疫情期间，感染的前后，养护强化我们的呼吸道更是至关重要。本期影片包含肩倒立的好处以及相关动作演示解说，请大家务必看到最后，谢谢大家。肩倒立被瑜伽大师艾扬格称为是所有瑜伽体式之母，大多数普通疾病的万能药。人体的内分泌系统都浸润在血液中，吸收血液提供的养分，分泌荷尔蒙，促进身体和大脑的和谐与健康。假如腺体无法吸收足够养分正常工作，那么荷尔蒙就无法正常产生，身体便会开始恶化。肩倒立式可直接作用于脖子的甲状腺，因为体式中紧锁下巴，增加了脖子附近的血液供应，改善了甲状腺异常，恢复正常功能运行。由于肩倒立的姿势，静脉血液在重力的作用下轻松地流向心脏，从而让健康的血液在颈部和胸部区域循环。因此，那些患有气喘、心悸、哮喘、支气管炎以及咽喉疾病的人都可以从肩倒立式中得到缓解。持续练习这个体式，可以根除普通感冒以及其他鼻部疾患。而常年受颈椎不适而苦的人群，透过练习肩倒立，能拉伸到平时物理徒手不易触及到的深层枕下肌群，进而缓和甚至根除颈椎病。而肩倒立中头部保持固定，其中血液供应受到下巴锁定的调节，神经系统因而得到舒缓，头疼即使是慢性头疼也会随之消失。由于它对神经的舒缓作用，患有神经衰弱以及情绪焦躁、易怒和失眠的人都可以通过该体式的练习得到缓解。身体重力的变化也影响到腹部器官，使肠道蠕动恢复正常，便秘也就随之消失，身体中堆积的毒素得以排除，人因此感到精力充沛。生殖泌尿系统问题如小便失调、月经失调、痔疮以及疝气，透过练习肩倒立式都能从中大大获得改善。